一边是洗罐的时候中毒夺命，另一边是食品安全也夺命。我们标题所说的夺命油罐车，在这两组新闻面前一语双关。Hello， 大家好，我是叶绿绿。今天我们来聊一下罐车运输乱象这个事儿。可能大家从铺天盖地的新闻当中也看到了，刚卸完美脂油的油罐车没有经过清洗，就直接装运了食用大豆油，给食品安全带来了非常大的隐患。这个事情之所以舆论哗然，就是因为他不敢细想。如果你细想的话，就相当于两只手刚抓完煤球，直接去吃了一碗手抓饭。根据新京报的报道，这次油罐车不洗罐直接装运食用大豆油这个事件，主要涉及到两家龙头企业，一家是这个汇福粮油集团，另一家是中储粮油脂天津有限公司。这两家公司都经营着非常庞大的食用油产业链，也就是说，受到污染的食用大豆油可能分布非常的广泛，涉及到的人群也非常庞大。就在新京报曝光这件事情之后，中储粮和汇福粮油纷纷表态，他们将彻底的调查这个事情。紧接着又发生了中储粮旗下金鼎品牌的食用油下架和上架的一系列拉扯。总之就是事情还在调查当中，没有一个确切的答案。说句实话，新京报的记者在当下这个舆论环境里面能够吃力不讨好的去调查，已经很让人敬佩了。他还能鼓足勇气把这件事情曝光出来，不仅为新闻媒体挽回了一丝颜面，甚至在某种意义上来讲，他们所做的这件事情是一桩功德，这个时代会记住他们。可能大家不知道的是，拉完煤油再拉食用油，到底会对我们的身体造成什么样的危害？我在这里搜了一下，根据法医学杂志在2005年的一篇论文，煤油含有多种石油分流物，成人的致死量是大约20到30毫克。这篇论文还提到，严重的会造成人的中枢神经系统损伤，也就是抑制中枢、丧失知觉、昏迷、呼吸衰竭，这些都会导致死亡。我们在生活当中一直都有经验，每一年315晚会的时候都会曝光一些黑心的企业，里面不乏有食品安全的例子，远一点的有地沟油、循环油，近一点的有老坛酸菜牛肉面，还有今年曝光的淀粉肠。根据中国人的饮食习惯来说，甭管你吃什么，食用油的用量和频率都是非常高的，仅次于水。我记得地沟油这个案例出来的时候，提醒大家不要去选用小作坊没有品牌的这种食用油，尽可能的不要在路边摊去吃饭。解决的办法也很简单，就是去选择那些有商标的、有品牌的龙头企业的食用油。等大家都觉得地沟油和循环油已经离我们的生活远去的时候，好像又闹过一段转基因的大豆油还是非转基因的大豆油，我们在这两者之间始终是徘徊不定，最终也没有一个确切的答案。转基因大豆油到底对人有没有危害？没有答案的同时，那我们就不选择大豆油，于是我们又在调和油、菜籽油、大豆油、花生油以及橄榄油当中难分伯仲。就在我们纠结于哪种油更健康的时候，网上经常会有那种白发苍苍的老人家告诉你，他做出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比如说你是心脑血管病，那你就得吃植物油；比如说你是糖尿病，那你就得多吃动物油。如果你是一个活蹦乱跳的健康人，那调和油当然也可以试一试。于是我们就听了这些白发苍苍老专家的话，正在纠结于选植物油、动物油还是调和油的时候，突然有人告诉你，你吃啥油都白搭，因为他们是用化工油罐装的食用油。你看这里有个 B 站 UP 叫高渐离，他做了一个罐车轨迹追踪，也就是新京报那篇报道里面有一个罐车没有给打码，他根据这辆车的车牌号做了开源信息的分析。这辆车卸完煤制油没有经过洗罐，直接装上了食用油之后，先后去了金龙鱼的两家工厂，一家是在武汉，另一家是在陕西的咸阳，又去了河北省的物流集团，然后返回陕西汉中勉县的一家油料小作坊，品牌叫做新力，又去了河南驻马店的正康粮油有限公司，以及陕西西瑞集团。同时，这位叫做高渐离的博主还盘点了这辆罐车半年之内所去过的所有地方，以及他运送过的货物。除了煤油和粮油之外，还送过饲料。这里所说的内容可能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有一点点超纲，大家都以为大的公司是不是有自己的专用的罐车去运送自己的粮油，那么大型的化工公司是不是有专用的车去运输他们的产品？其实不是的，像这种跑长途的油罐运输车，就像我们平常城市里面的出租车和货拉拉一样，
都是接派单的，也就是说谁家有活我就去给谁家干活，一单拉完再进行下一单。可能有的油罐车比较会经营，它跑的线路普遍都是比较固定的，有几个固定的上家和下家，但是这种情况也不排除他在没有活的时候去接一单其他的飞单。所以就有了高渐离这篇报道里面所提到的这辆货车，中途就突然插进了一个去天津拉一趟食用油的线路。到这里我们会发现一个非常可怕的事实，就是所谓的这些大型的有品牌的粮油公司并没有自己专属的运输队伍。也就是说，我们就算选择了大品牌的粮油，也无法避免煤油和粮油混合运输的这种状况。而且化工油和食用油混合运输这个情况在业内是非常普遍的现象。网络上流传颇广的一篇关于鲁花集团的报道，似乎也侧面印证了这个事实。这篇来自2010年9月的报道，标题是这样写的：鲁花集团何以没有一辆运输车？报道里面提到他们的生产、加工、销售和运输是如何高效的运作。里面提到这个没有一辆运输车的时候，甚至是以自豪的口吻来说的，意思就是说我们一台运输车都没有，仍然形成了一个非常庞大的销售网络。当然，这并不是苛责每一家大型的粮油公司都得有自己的运输队伍，毕竟产业链多元是更高效的经济模式。只是说，在这个关于食品安全的产业链当中，每一个协作方都没有尽到自己应尽的责任和义务，最终就造成了全民恐慌、全民付代价的局面。刚才我们说，化工油对人体的伤害非常严重，而且很多危害是不可逆的，所以现在讨论问题的焦点基本都放在有没有清洗。其实从专业人士的角度去看，这根本就不是洗不洗的问题，也不是洗得干净不干净的问题，而是根本就不能用装化工油的车去装食用油。也就是说，装化工油的罐车专门用作装化工油，装食用油的罐车只能用作装食用油。说句不好听的，就算用拉粪的车去灌装食用油，在安全性方面也要比拉柴油和煤油的罐车来得安全。而且本质上来说，化工油和食用油这两种罐车在清洗方面就有很大的不同。比如说化工油罐车的清洗一般需要专业的人士、专业的设备、专业的清洗剂，工人在进罐的时候还需要穿戴专业的装备，防止中毒等等。关于食用油罐车的清洗，我们国家好像没有特别严格的要求。我是查了一个美国的相关标准，在这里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美国这个化工油罐车和食品级的罐车两个标准是完全不同的，甚至两种车的构造也不尽相同。一般这个食品级的罐车，它的清洗要求是非常严格的，所以底部会有一个排水的阀，意思这个可以打开，然后清洗完之后可以确保里面的污水和洗涤液完全排出。但是化工级的油罐车就没有这么严格的要求，意思就是里面人可以进去清洗，清洗完之后只要不造成交叉污染或者说化学反应就可以。从我这个描述里面，你大概是可以听出来，肯定是这个食品级的罐车清洗得更干净，而且他们关于这个食品级的罐车去运输的过程当中，灌装的人也会对这个罐车里面的清洁程度进行一个检测。当然，所有关于食品级运输的这种安全的标准，在我们国家来说都是没有人去执行和监督的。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我们的油罐车不按标准清洗呢？为什么拉完煤油就直接去拉食用油了？难道是因为没有第三方监督，所以让油罐车司机钻空子了？还是这些油罐车司机真的是缺德丧良心，意识不到自己的行为会给食品安全带来麻烦？关于这个问题，我找到两个答案。第一呢，就是油罐车的清洗费用非常的高昂，比如说报道当中对应的车型清洗一次大概要2500块钱左右，清洗的过程需要耗时一整天。比那个车型小一点的油罐车，清洗费用也不会低于1500块钱。所以说，这个清洗的时长加上清洗的费用，对于油罐车司机来说是很难去独自承担的。而且我们前面也提到了，油罐车的司机基本上都是靠接单派活来维持自己的营生的，一个月拉不了几趟活啊，每次还要花一天的时间去等这个车清洗出来，还要花2500块钱，搁谁都是一笔赔本的买卖。第二个不习惯的原因，是因为危化油罐车的清洗会带来生命危险。比如同样是《新京报》在去年2023年11月6号有这样一篇报道：危化车监管别遗漏了夺命洗罐。意思是说，这些运送危险化学品的罐车在清洗的时候，他的司机没有按照规范的操作流程，或者没有佩戴安全的防护设备，
最终因为中毒和窒息失去了生命。我根据夺命洗罐这个关键词去检索了一下相关的新闻报道，发现罐车混用和洗罐这个事儿，这些年一直都在死人。比如说2003年9月，山西大同司机洗罐1死3中毒；2023年8月6日，吉林四平4人洗罐死亡；2022年1月，安徽蚌埠3人死亡；2012年5月，湖南衡阳3人死亡。我们不难猜测的是，这些罐车司机虽然找到了油罐车这个营生，但是并没有掌握油罐车的清洗和使用标准。也就是说，他们的专业知识仅限于开车和拉货，完全没有涉及到危险化学品以及食品安全的范畴。所以可见，一个行业的标准和规范以及严格的监督体系，对于整个行业的从业人员以及他所能辐射到的用户都是一种保护。油罐车这个行业既没有标准，也没有监管，所以就造成了从业人员也不安全，他所能辐射到的居民也没有安全。我们标题所说的夺命油罐车，在这两组新闻面前一语双关，一边是洗罐的时候中毒夺命，另一边是食品安全也夺命。当问题分析到这里的时候，你会发现整件油罐车混用的事件当中，既没有加害者，也没有受害者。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找加害者的时候，加害者也是受害者；我们在找受害者的时候，没有一个人检测出来是他吃食用油，最终导致了自己中毒，对吧？也就是说，那个剂量不足以所有人都去中毒，然后去医院检测，去声讨这几家企业，去拿到赔偿，没有。所以这件事情最终会发展成什么样子，我们也不知道。我也看到有人根据这个事件去延展，说1988年上海甲肝大流行的时候，就是因为上海人喜欢吃毛蚶，所以从山东的威海把这个毛蚶运到上海去。但是有人发现了这门生意之后，就会用拉大粪的船舱未经过清洗去拉这个毛蚶，最终导致了上海甲肝的大流行。去年王家卫拍的《繁花》电视剧版里面也提到了甲肝大流行的事情。其实我想说，油罐车和船舱混用的这个事情都不必要回顾到那么远，因为就在2-3年前，我们各大城市不是都还用垃圾车去拉蔬菜吗？也没过去几年呀，难道就忘了吗？或者说稍微加一点点思考，就是油罐车的司机以及垃圾车的司机以及开大粪船的船夫，在他们眼里，他们自己是消耗品，我们这些吃食用油、吃毛蚶、吃菜的人也是消耗品。就是这种听天由命和漫不经心的生活态度，才导致这种恶劣的事件屡次发生。而我们每一个人在这种事情面前，没有高低贵贱，没有贫富差距，大家都是一样的。